天边红薯绿油油，千把嫩叶往家收。简单食材敲下手，做出美味香满楼。朋友们，欢迎收看大型农村纪录片《瑞的一家生活》。今天我准备带两个儿子去地里面摘红薯叶，准备给大家做一道非常地道的农家美食。爸爸，什么好吃的？什么好吃的？具体什么好吃的呀？我先给大家卖个关子，下面一起跟随我的镜头去地里面摘红薯叶，走，出发！我们的装备已经准备齐全，现在开始往地里去。上一次你俩去地里面薅草，什么感觉？好玩，好玩啊！今天我带你俩再去体验一下子，走吧 ，Let's go！一个，给你们看看啊，这片红薯地长得怎么样？这叶子跟茂盛。好，我们赶紧摘吧，先嫩的摘啊，嫩的，对，越嫩越好。哪个颜色是嫩的？小一点的这种啊，我爸爸，啊，这红叶也是切掉了，各种长出红叶了。嫩叶不仅能长出啊，反正这切过了，反正对红叶更好，它只会让这个红叶长得又大又长，没有任何影响，知道了？哦，快点，小家伙，快点！约翰、俊凯啊，爸爸给你俩做个矮坠子，还醉了。对，这样，好看的很。咱试一下子，跳个舞啊！看不那美男，这天边的就在。大家小时候就这样玩，是吧？没事的时候弄个矮坠子戴在上面，当个装饰物。这外面挺凉快的，是吧？一点都不热。确实不少。天天搁家待着，偶尔出来晃动一下心情，是吧？也会好很多。你看，我们不光这里有叶子，还有梗子。这个梗子超吃也好吃，一个红薯叶子做出多种美食啊！下面敬请期待吧，回家做美食了，走吧 ，Let's go， 回家。 Let's go。到底是做什么呢？不要着急，稍安勿躁，一会就带你们揭晓。也不知道有虫，我先用这个盐给它泡一下子。用这个盐把这个虫卵给杀它，这做吃的肯定要干净要卫生，是吧？不能有一点个脏东西。这个泡的差不多了，再给它洗两遍，然后弄到水就可以了。把这个红薯叶子给它剁碎留备用。有的朋友可能已经猜到我要做什么了，没错，我就是要做红薯叶窝窝头。这个红薯叶窝窝头是阿爸妈那一辈的青春回忆，还没吃过，不知道这吃起来怎么样，是什么样的口感，肯定好吃。把这个放盆里面，倒点盐，再倒点十三香，挖一点小麦粉，给它搅拌均匀，跟这个时候就跟它和面的是一样了，就正常和，把这个红薯叶跟那个面紧紧的融合在一起。我们这个红薯面和好了，现在拿到锅边上给它蒸起来。锅里面先煮点个鸡蛋，等这个窝窝头蒸好之后，我们剥几个蒜瓣子，倒点个蒜瓣鸡蛋泥，就是吃。别在上面抹点油，最好要抹点油啊。要不然粘，就弄成这样的形状就行了。一整，还有最后一个，还没一锅嘞。行了，也够吃了。盖上锅盖子，给它蒸熟，就等着美食出锅了啊！这烧锅可出汗，出汗的很，这比冬天蒸桑拿还厉害嘞，还要出汗嘞，这效果关键。为了能吃上一口好吃的，这点热不算什么，也值了哈。蒸着桑拿，剥着蒜瓣子，这别有一番滋味。爸爸，这是啥？你看窝窝头，哈，这个吃过吗？我只吃过面做的，没吃过。这红薯叶做的，好吃的很。
那真的是什么？不好吃嘛？那怎么看起来那是别的？别看这颜色不好看，它吃起来好吃。那咱们搁点蘸点瘦肉搁里头哎。蘸什么肉啊？就让使劲吃的不好吗？不要吃肉呢。我没有油，我也吃了，你饿不出来。哎呀，那讲话你拉不出来。拉不出来硬拉。 60年那不就天天吃这吗？你那时候天天吃这吗？哎呀，俺那咱吃的就少了。哦，好，马上就尝尝。我们再来刻点蒜米，这个窝窝头就蒜米子吃，拿肉都不换，好吃的很。放点盐，放点调味料。没有拉锅子，我们只有用碗刻了。这有拉锅子的话，刻的更好。好，这就是俺们今天晚上的晚饭，就是吃的嘛，这水鸭蛋饭最养人。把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不是你这的红薯叶子做的吗？是吧？这不要葱油油，我领这吃。还有葱油。我的妈！我刚才没戴眼镜出来，我本来近视，一看我还以为你怎么把妈的吃的弄不来了。这也忆苦思甜，是不是？把以前没吃过的东西尝尝。好吃啊！好吃的羊什么呀？太好吃了！鲜，鲜太鲜了，那把尝尝。我就不换衣裳了，我吃过还得去还是干活了？谢谢啊，晚上凉快呀。谢谢，别对了吧？保温注意防吃哈。把肉就太好吃了。好吃就多吃的嘛。我天天那不你吃，我叫你好吃。我叫你3年吃的，我吃了。没吃过，就让人吃好吃。今个也有你俩的功劳，这红薯叶子给我卖力，多吃几个啊。有点吃劲。朋友们，如果你们家里有红薯叶子吃不完，可以这样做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啊，拜拜啊，下期见。